国防部自民国109年九月十七日起，在官方网站即时军事动态专区发布我西南空域空情动态，但仅聚焦西南空域，为让国人了解国军监控能力，并使国际了解中共武吓举措，今起改为台海周边空域空情动态。为了揭露台湾周边空域敌情威胁，国防部在民国109年九月十七日起，在官方网站设置即时军事动态专区，并发布主要聚焦于西南空域的我西南空域空情动态。同年十月则增加英文版本的军事动态。军方人士晚间告诉中央社记者，未来公布的资料除了西南空域外，也会涵盖其他周边空域攻击动态，目的是使国人了解国军有能力掌握因处台湾周边空域共军军机状况，并让国际社会了解中共破坏区域和平举措。苹果新闻网综合报道。